了解。哎，好了，不要讲话哈，同学要撑住哦。好，这个要加油。这3年级就是这样。来，翻到那个第几页啊？第13页啊。来，同学，我写一个东西，来，你写一个 key， 写在旁边，画一个图，好，你把这个图画上去。假设这里有一条直线，它的斜率叫做 m， 这样可以吗？然后这一条直线它的 y 截距叫做 k， 也就是说它跟 y 轴的交点叫做0k， 这样子有没有问题？来，你把这个图画上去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想象一下，在这条直线上有一个动点 P x y， 我现在要找出这个动点 P 的轨迹方程式，就是这条直线嘛，对不对？那同学你晓得我们以前高中的时候，不是以前高中，高2的时候不是学过一个求直线方程式的一个工具，叫做什么？点斜式嘛，斜率叫做 m 啊，通过一个定点叫做0k， 有没有？那动点 P 不是叫 xy， 所以这个斜率来 m 就等于多少？纵轴差比横轴差来 y 减 k 除以 x 怎么样？减掉0嘛。这个动点 P 在上面跑来跑去，是不是都会满足这个式子？对吧？后来我们把这个 x 减0把它乘过去，就得到点斜式嘛。所以 y 减 k 是不是就等于 m 乘上 x 减0？这个叫点斜式，对不对？通过一个定点，然后知道它的斜率可以写成点斜式。那我们现在再把它整理一下，这个 y 是不是就可以写成 m 倍的 x 再加上 k？ 好，来，这个你写出来。写出来之后，其实很快我们以前那个结论就出现了。什么结论？啊，同学什么结论？你告诉我，当你把一条直线写成 y 等于 ms 加 k 的时候，这个 x 前面的系数，这个 m 就代表这条直线的什么？斜率嘛。这我们高1就学过嘛，那高2又学过，现在高3又再复习一次，对不对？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斜率叫做 m 啊。那怎么看一条直线的斜率？就把它写成这个叫 y 等于 ms 加 k。其实你知道这个有个名字，你知道这叫什么式吗？我跟你讲，它其实都是有名字的，这个叫斜截式，写一下好了。以前我们都没有特别强调。来，有没有人知道，其实当一条直线写成这个样子，为什么叫斜截式？你知道为什么？那个斜代表什么 ？m 就是斜率。你知道这个截代表什么？这个截，这个就是这个 k， 这个 k 就是这条直线的什么 y 截距，所以这个叫斜截式。好。可以好，所以同学我们了解 x 前面的这个系数 m 就是它的斜率 slope， 对吧？所以要看出一条直线的斜率非常简单，看它 x 的系数就可以。比如说我们班同学应该都知道这件事情，同学我问你啊 ，ax 加上 b 倍的 y 再加上 c 等于0，同学这个叫直线的什么式来讲话？这个叫什么式？这个叫一般式哦，一般式。我如果给你直线的一般式，要求同学在很短的时间之内看出这条直线的斜率来，告诉我它斜率是谁？它的斜率是谁？负的多少 ？b 分之 a。那这个负的 b 分之 a 要不要去背它？其实不用背嘛，你看嘛，你把这个 by 移过去，负 by， 你把那个负 b 除过来 ，x 的系数是不是就负的 b 分之 a？ 就斜率啊，对不对？就很容易看出来。好，这是不用去背它的，了解 ，understand， 可以哦。好，如果你了解的话，来，同学请翻到后面，来翻到14页。14页这里的题目都很无聊的，我觉得都没什么特别好讲的。14页这里有5题哦，这5题你自己回去做一下。可是我这里要补充一个题目，来，你把这个题目补充上去哦。来，这边写一个例题，你在14页找个空白的位置，把这个题目写一下。我猜这一题班上说不定有同学不会写，再给他1个赞就好。来，跟着写哈。m 跟 b 都是实数，而且呢，满足 m 乘上 b 会大于0。然后给你一条直线，这条直线叫做 y 等于 m 倍的 x 加上 b。好，给你一条直线，好，叫 y 等于 ms 加 b。然后这是一个选择题哦，他问你说这一条直线
绝对不会通过下面哪一个点？好，这是个选择题啊，5个选项。第一个选项01997，第二个选项来0-1997，来第三个选项1997，来第四个选项19-97。来第5个选项，来1997-0。好，这是个小问题，你把它写上去，这只有一个站。我个人蛮喜欢这个题目的，因为我觉得这题目就是纯粹就是观念。你猜得出来这题目是什么时候考？1997年的题目，那个时候我应该是个高中生，对吧？差不多，对，那时候我应该是个高中生，好，可能念高3。因为我很喜欢这个题目，我觉得这题目出得很好。好，来，同学你要不要想想看哦？这个题目其实它可以随便改嘛，好，就是说它是这年代久远嘛，像将近20年前的考题。好，他跟你说20年，他20年嘛，好，将近20年前。来看这边，看这边，他跟你说 y 等于 ms 加 v， 这个 m 代表直线的斜率，这个 v 代表它的 y 截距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跟你说这两个相乘是大于0，那么请问这一条直线绝对不会通过底下的哪一个点？同学，你想想看，给你1分钟，你觉得答案是什么？你觉得答案是谁？题目就这样而已，他的题目就这样而已。哎呀，我今天本来还想讲另外一个东西，我看时间可能不行，没关系，来，你先做这个。其实多项式不难，但它有点繁杂，东西比较多。多项式完就快了，因为那个 log 就一些公式嘛，还有应用。好，然后第一册就结束，那第二册要排列组合、几率统计，那更快。那都是一些观念，它讲过去就好。来，同学分析这个题目要从什么地方下手？讲吗？这种东西一定要把它具象化啊！你一定要用什么去想？用图形去想嘛。你看 m 乘 b 大于0的第一种情况是什么？第一种情况是什么 ？m 大于0，而且怎么样 ？b 大于0嘛，对不对 ？m 大于0，而且 b 大于0啊。所以同学，它对应的图形，来，你告诉我，它所对应的图形，你认为它的长相是什么样？同学 ，m 是斜率哦 ，b 代表 y 截距，你觉得这条直线它长什么样？是不是一定长这样？我问你嘛，它是不是一定长这样？斜率是正的啊，所以要这个方向啊。它 y 截距是正的嘛，所以来这个点叫做谁？这个点叫做0b啊。来写上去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是它这条直线的第一种可能性，是不是长这样？好，用图去想就好了。然后第二个，来第二个哦。第二种情况，如果相乘要大于0，第二种情况就是 m 怎么样 ？m 是负的2，然后这里也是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图形。它的图形，来会长什么样子呢？来，这个我问一下同学，这个问来吴佳颖好了，你觉得它图形长怎样？斜率是负的 ，y 截距也是负的，这条图形长怎样？哎，这样，那是不是这样？不对，还要怎样？还要往下丢，哦，这个太跳了，来是不是啊？这个啊，这个0b 嘛，对不对 ？b 是负的 ，y 截距是负的，而斜率也是负的。现在同学图形已经出来，你告诉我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同学，我问你嘛，它有没有可能通过01997？有可能啊，像这个01997有可能啊，对吧？第一个选项是有可能。来，有没有可能通过0-1997？有可能啊，这个情况就有可能。来，有没有可能通过1997？有可能啊，1997在第一象限嘛，这条直线有可能可以通过它。
对不对？然后第4个选项19负97，这在第几象限啊？第3象限，第3象限有可能啊，这个或这个都有可能。所以同学哪一个选项不可能？第5个选项嘛，1997里这个点在 x 轴的正向上，来你看这2条直线跟 x 轴的正向是不是完全都碰不到？所以这条直线绝对不会通过这个点，听懂我的意思吗？这很简单哦，这只有一个站哦。这一题答案是第5个选项，这样会吗？好，就是考观念，你懂吗？考观念就是只要你观念通就会了，好，不需要繁杂的计算。好，然后我看看时间，哎呀，这时间真的好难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那个14页那里有5个题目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做那5题，可是那5题里面，我觉得有个小细节，可能要跟同学提醒一下。你猜是第几题？那个第4题，来，你看一下那个第4题。这个第4题哈，来，同学你仔细看哦。他说 f of x， 这个我讲一下哈，它叫做 sin x 怎么样？减8。好，然后他问一个问题哦，他说什么 ？f of 前面挖个2013减掉 f of 多少？102除以来2013减102。好，同学你告诉我，你看得出来这个东西是什么吗？你们是不是有同学不知道，还是你知道？然后那个，我这样写好，来，同学请看这边，我写一般的情况，好，来看这里 ，f of x， 它叫做 ms 加上 k。我问你啊 ，f of a 减 f of b， 我讲一般的情况啊，除以 a 减 b。你如果直接把它带进去，好，带给你看嘛 ，a 带进去，这边变 n 倍的 a 加上 k， 减掉来 b 带进去 ，n 倍的 b 再加上 k， 然后除以什么 ？a 减 b， 对吧？那同学你看，加这个 k 跟这个 k 是不是减掉？那减掉之后，来同学 n 倍的 a 减 n 倍的 b， 我们的 m 是不是可以提出来？然后这边变成 a 减 b， 那下面这里除以谁？ a 减 b， 好，所以这个再约掉，所以同学这个最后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 m？ 同学 m 就是什么 ？m 就是斜率嘛。所以同学你知道吗？这个 f a 减 f b， 这个就是纵轴差嘛 ，y 坐标相减啊，比上 x 坐标相减嘛。所以我跟你说，不管它这个数据出的多么难看哦，它有时候后面不是减8，它给你减一个长得很畸形的数字，那个数字根本就不影响，因为你只要知道这是斜率的概念，对不对？这是考斜率，所以这一题答案根本就是多少，一看就知道，这不用算了，这一题答案就是3，这个就是斜率嘛，纵坐标 y 坐标相减除以 x 坐标相减就是斜率了，对吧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好，这样就讲清楚了，好。大概可能除了这个小细节要跟同学提醒一下之外，这一页大概就没什么东西可以讲。好，来，同学这一页的其他题目，你现在把它写一写。